好，回到节目，我们知道这个中东局势影响全球甚巨现在包括连川协会都受到影响因为川普最近表示呢，由于这个伊朗战事仍然持续当中，他已经要求原本在3月底4月初的访中行，而且要跟中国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的会面，这个时间呢要延后至少1个月左右。川普也表示，他的说法是说呢，我即将前往中国，虽然行程推迟了1个多月，但相信将会是一次愉快的访问。我知道日本跟中国的关系有些紧张，所以呢，我将会与习主席探讨日本对美国的贡献，也打算对他说说日本的优点。那中方的外交部发言人林健则是对此回应，他说，中方跟美方双方对于川普访陆时间等相关的问题保持着沟通。中国大陆商务部国际贸易谈判代表兼副部长李成钢也表示，现在中美经贸相关的议题，包括了在新的形势下，双边关税水准、双边关税以及相关非关税的措施都是未来要解决的相关议题。当然，这个川协会因为伊朗的局势而延迟也有另外不同的看法，是说除了因为真的就是伊朗的局势所造成，那川普也有一个看法是说，川普会不会是技术性的来拖延这次访问中国大陆、访问北京、访问跟习近平主席见面的这样的一个想法但是有可能吗？有这么复杂吗？陈老师，其实呢，这个川普他生意人他老谋深算，他做什么事呢？其实引起大家很大的好奇，跟想去猜想他在想什么，但是他总是出其不意其实我们认为说他在这个3月31号会过去嘛，但是就前几天他说他可能要延后一个月嘛。那刚好他的理由有几个嘛，当然就是因为伊朗的战事就是现在是如火如荼嘛然后再加上这个所谓的这个能源的部分他也在处理嘛，所以呢就是希望不要多开很多条战线因为毕竟又有军事的，然后现在要去中国，大概是讲经济的嘛所以我想说先军事后经济，所以他来处理这一段，然后呢，同时他利用这段就是延后1个月来观察到底中国的态度怎么样，他对中东态度怎么样，他对能源态度怎么样，他到底是不是玩假的？就是讲的中立，讲的这个所谓的要安全，但是不是讲他的观察？那因此我觉得说，在川普他的这个战略算盘里面呢，当然就是他认为说这个能源呢，已经这中东战事已经牵动了能源的安全，然后呢优先级别高于这个美中的一个峰会，他认为这个能源重于这个当然是重于他整个峰会嘛那第二个呢，他是争取时间呢，以时间换取空间，他在这时候呢，在观察到1个月之后看有什么变化，然后呢，他此外也透过这次跟高市早苗首相的一个会谈，来让这个也拉着日本来让这个美日同盟让中国压力更大，所以他需要用多1个月的时间来争取那当然这样子看，中国就是获得一个就是回旋的空间嘛因为他可以怎么样以逸待劳，因为这仗美国在打，他没打这个人家说隔山观虎斗然后第二个呢他可以去就是维持不要直接介入，让美国去弄到你精疲力竭，你到时候我就等以逸待劳这状况嘛那所以我想呢这个延后虽然是川普的一个技术性延迟，但是实际上是到底是对美国好呢，还是对中国好呢？其实现在很难论定因为各有他的机会，各有他的挑战。对，因为其实应该也算是川普在战略上面陷入了一个困局因为现在不只是在地缘政治上面产生了变化，包括呢国际的经济整个全球经济也受到这个荷姆斯海峡。我们刚刚一开始的时候就谈到说，现在关键点在于说荷姆斯海峡的控制权到底是美国真的完全能够掌控呢，还是一直就在伊朗的手中？现在这个战事导致原油的原油的油价波动也牵动整个全球的经济。像是美国股市呢，在20号这一天呢，早盘再度的走跌像道琼工业指数呢，20号的早盘是下跌145点，标普500跟 Nasdaq 的指数也分别下跌了0.7%跟1.1%。那费半呢是跌1.1%，台积电 ADR 跌了2.3%。
眼看着马上这一场中东战事就进入到第4周，好，那现在能源市场呢也持续的翻腾啊，投资人也因此评估，他们现在要想的是美国联准会啊目前对于降息的压注是如何。根据彭博资讯的报道，现在货币市场啊已经把联准会今年10月以前会升息的压注提高到50%，而这家公司啊叫做 Cadron， 它的投资长则指出呢，当前市场的环境非常脆弱，在油价维持高档与升息风险又升温的情况之下，如果股市没有办法守住技术支撑位啊，恐怕会代表着进一步的压力就要来临了。所以现在受害的也包括了美国股市啊，在这个经济前景未明的情况之下，再加上起起伏伏的冲击，到底美国股市的前景乐观吗？来请教一下。好了，我觉得对投资来讲，第一个不要看短期啦，第二个呢，不要看一定要相信专业的，好像投资人啊，这有时候还会有些阴谋论，就投资阴谋论。我先讲一下短期，因为刚才主持人讲到说，前几天或哪一天又开始跌多少跌多少，各位有没有想到，股市是什么样一个市场？它是算秒的，每天都有人在撮合。我跟你讲哈，股市如潮水，对，月亮有圆缺。我跟你讲，股市涨涨跌跌。有这么多的外资法人，不管是我们讲 pension fund、insurance fund， 我讲就是保险基金、退休基金，甚至还有对不对？我们共同基金，这么多的基金的人操盘手，都为了获利，都在股市这样玩来玩去。这个大环节大家非常清楚。现在有2个最主要，一个是 AI 的浪潮，这个浪潮有没有被 absorb 全部吸完？没有，全部都还在 innovation。虽然大家都看到有很多不合理投资，但是任何独角兽你不丢钱必输，丢钱不一定赢，还在丢。还在研发，所以还有趋势，还没有看到在1990年、在97到99年时候开始走当 trend 的时候，对，没有了。坦白说，这个浪潮大过了地缘政治。再来，这个地缘政治是比较短的，我们虽然会再打一阵子，它现在看起来还是比较局部。当然，人员也会影响到全球经济，当然这可以讲到这个降级升息的问题。是，但非常清楚的，投资这个部分呢，我觉得观众还是一样。抓稳当然是每天要盯盘，像你买股票不要乱买，就是每天你要有时间盯盘才能买呀。今天有多少量进了量出了，这供需市场决定一切嘛，这个很重要。所以我要讲，现在最少 AI 的浪潮还是大于地缘政治，跌一点还是会撑，还不至于那么严重，不会好的。第二个，你说升息降息，我认为现在是降息循环的时候，却因为这个地缘政治造成了一个还看不到未来的可能的通膨，就可能会被喊升息，但也不要去相信。我觉得是平盘为主，现在都不太敢动到年底开始。原来是可能会去年降3，今年降1码，但是看起来今年不太会。平稳了就会再降，因为现在还不是一定要升息的时候，除非很严重的大通膨。确实啊，应该看长期的这样的一个表现啊，就是短期一定会有波动。那相对来说，其实在经济上的压力啊，我们要来继续看的就是中国大陆其实对于这场危机的防御力啊，当然现在普遍来看是优于多数的这个亚欧国家，但是如果要达成呢，大陆两会最近才定下的这个今年4.5%到5%的这个 GDP 的成长目标，恐怕也需要这个强劲的全球经济来支撑。那法国的外贸银行亚太首席经济学家他就认为说呢，伊朗冲突对于中国大陆的主要威胁在于可能会抑制全球的消费力道，那进一步的影响到中国大陆的出口。他也指出啊，经济模型显示说，油价上涨25%呢，将使得大陆 GDP 成长减少0.5个百分点。另外就是汇丰银行的亚洲首席经济学家叫范立明，他表示，大陆现在已经广泛采用电动车、还有太阳能、风电还有电池的一些高产能，那就是要进一步增强在全球的竞争力哈。所以姜老师，这个相对于通膨，那中国大陆现在面对的其实是通缩的问题啊。中国大陆的经济多大程度，您觉得在这次的这个伊朗战事的情况之下，哈，它会受到冲击？我们要评估的是哪些项目或者是一些面向？您觉得？其实目前来说，以伊朗这个事件来说，目前看起来的赢家，目前是中国大陆。为什么？刚刚有提到从伊朗来的原油、黑油漂白，那再来是因为伊朗关系，所以能源是非常重要的。那刚好中国在电动车、在电池、在太阳能板、在储能装置、在稀土上，目前都是中国主导的。OK， 那川普也不是笨蛋。所以我相信，川普延后1个月，他一定会在这1个月里面憋什么怪招，要中国就范。为什么？因为美国要期中选举了。那我川普一面要表示出对国内我是个在国内里面我要表示对外是个很 tough 的人，
对外要表示，我最会谈判了，我最厉害了。你看每个人都在哭着求我，所以我觉得要看这1个月美国川普到底会对中国的能源相关议题提出什么要求。OK， 就说观察重点就在于说，美国会对中国能源提出什么样相关要求？对 ，OK。那其实现在啊，我们看到说最近川普的态度，他其实也在转变啊，因为他对外现在宣称就是说，他已经达到了美国当初跟以色列要发动这个对伊朗